上不是在念几个数据先听吗？1985年《民众日报》怎么样？1986年全台湾台金也袂使用你呢。要习惯那种监管是什么款呢？但是呢，你看看到现在，啊，我们只能说自求多福了。你看每一年做的哦，各式各样哦，尤其那个色情的调查 啊更好玩啊、哦。中秋礼品，我这个随便举例太多了。那、啊、我比如中秋节到了，我就做什么调查，把所有月饼里面啊可以取样，不是所有了，最重要几个都东西弄过来啊，然后呢，算看看可以吃的所有占所有体积里面10%多少，可以吃的重量占所有重量里面的多少。我们发现台湾市的月饼是最好的环保月饼，可以吃的占重量的95%，那空间呢占80%几什么什么之类的，最夸张的什么样的可以吃的占10%，哎，一成以下。你们看看那个日本人最会包装有没有啊？要死我，因为这些在是都给他不会包装哦，啊，你看，你知道，但是现代人就是这样，反正大家吃太多了嘛，讲个爱绕油啊，对不？啊。每一个人甚至哎，父亲节到了我们就做现在的父亲你快乐吗？要够很快乐。母亲节就做这个，哎呦，看到人家哺育母乳哦，那个我也就做调查，光是一个色情行业我做到怎么样程度，我们给他计算，台中市民以计政赛跑的速度跑过民主路，每0.5秒穿过一家色情理容店。台中市每50个市民有一个是靠吃色情行业长大的，啊，台中市的色情行业如果可以扣税金，一年一个月有几10亿的税收。然后我们把那个市长封为做一个皇冠，黄色的吧。然后比如说你说现在公共政策怎样，我就评鉴市议员，我们就做了这个去调查，哦啊，公布结果，那个议员说要告我，来啊，来告啊，那个所谓的关怀公共政策不是用赌气，不是用你个人怎样，研究调查也告知，协调与公听，运动与抗争，啊，一个步骤一个 step by step。我昨天在讲有没有李根正跟这次来，啊，把这一套东西向下做很好，李老师你看了不起，做到怎样，现在台湾的环境运动种种，我们早期啊，你看看台北也好的，我们几期环境步道师培养，现在我不敢讲培养，不是培养，只是说恰好环境步道师他们现在的所谓的台湾现在新一代在做环境运动，恰好都有参与这个东西。而我当年在做环境辅导师，在这里有几个老环境辅导师，你一定很清楚我是怎么做的。我没有经营人，我就相信教义是什么，五谷杂粮一撒就不怕谁太贵。东海大学我兼了一门课，第一次在东海开，哎，没有想到就产生一个蔡家阳，他后来才讲出来说，哦，他什么我影响到，我一点都不知道，我不知道影响病啊。但是真的教育者是没有在乎你会产生什么产品，如果教育者是坚持怎么教可以生产什么东西，你不配当老师，你最好去开凤梨罐头去做工厂的老板，我用什么佐料可以产生怎么样，倒又不是这样啦。教育是未来的教育，教育是无可知的不可知的教育，你现在的很多的所谓的教育的评鉴基本上是精致的愚蠢。你们稍微看看啊，这个暂且交友真的按下，我不能再谈教育啊，就一个一个来看，当时呢超商垄断等等啊，哦，嘿，我今麦用工美菜啊，哎，人家选举到了，我就去访问，我调查出来，原来85%的市民从来没有听过市民证件发表。他们怎么判断？哎呦，挖哥嘞，最主要是亲戚朋友关系嘛，裙带关系嘛，利益关系嘛，宗族关系嘛，什么的啦，哦，不管啦，还有，哇，这来给走，哇，这不在挖贼后，还给你管鬼青菜啊，哦，尤其那个色情的时候是很轰动的，还有啊，像我调查山坡地买卖，很有意思哦，我怎么调查？每个地方都有在卖地，对不对？我全部抄下来，
哪一个地方一分地多少，三波地一分地多少多少，每一个地方整个中部我汇集起来，我清清楚楚。接着打电话去问，你问我这上面上面上面条件，然后问你问，然后我全部做计算，我发现如果你买这个土地按照合法的方式去营运，比如说它是田啊，你一定要种田啊，种田我就给他算种最好的作物赚最大的利益，那么得出的钱，然后来看看他这一块土地卖多少钱，那我要耕作几年才能够把这块土地的成本拿回来，我得到一个答案，要42年到670年。所以所有山坡地买卖，我讲一句话，全部要违法使用。没有错啊，田地卖了要种田，鬼啊，那希望基础啊，因为那个十分之一我就可以盖什么样，对不对啊？政府设计东西都在先违法，然后就地合法，鼓励违法，你娘啦，加死也叠加，一直没有办法像在日治时代，什么那个日治时代的人那样子清楚。然后现在呢，台湾的把中国的政治那一套翻过来，第一个原则既熟为治，只要大家通通了啊，法不责众，要我既熟为治，然后现在有所谓的民调基础，永远不可能改变啦、啊，怎么改变？不断的阴行啊。马先生不是强调改革吗？啊，不谈政治的，我们再来看看。我只是简单例子。